欸，大家平安，我是阿康啊。今天呢，终于要来做大家一直询问很久的一个主题哦，就是 Apple Watch 的充电盘。其实我刚开始看到充电盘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觉得好像不是那么的实用啊，因为毕竟你既然要充电呢，为什么你不要买下原厂的线呢？可是越来越多人在问哦，我才去慢慢的去思考，慢慢去摸索一下充电盘所带来的一个好处。我觉得可以换个方式去想哦，既然你都要再买一个充电，花钱的方式为什么不要跟之前不一样呢？都买同样的线，好像也蛮无聊的哦。那再来线呢，一直缠来缠。去说真的也蛮不方便的啦，那看起来也不是那么的美观哦，所以才会有充电盘的诞生，就是除了让你可以充电以外呢，就兼顾摆设起来的美观以及理线哦，让你整个充电环境呢不会那么的乱啦。那我觉得既然都要买哦，就是不要只单买 Apple Watch 的，就是连 iPhone 的一起看。那你市面上比较知名的一些可以充 iPhone 啊、充 Apple Watch 的充电盘呢，就是官网在卖的 Belkin 以及 Nomad 的 Base Station 哦。不过说真的，这两款的价格对于一般人来说算是比较高了一点啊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看我上一部第一次领 YouTube 收入的那部影片哦？就是目前预算不是很足啦，所以那两款呢，希望未来有机会可以开箱给大家看。我觉得买东西是这个样子哦，当你在买东西的时候，会分两个东西哦，一个叫做硬性价格，一个叫软性价格。硬性价格就是它的功能，以它的功能来卖你售价。这就是小米的专长，小米呢就是完全是以功能来卖你售价。那软性呢，就是它可能有一些隐藏的支出，比方说研发费用啊、行销费用啊、美工费用啊、设计费用啊，以及品牌的费用哦。讲这个是有点离题啦，不过我觉得呢，在买科技产品这些东西哦，品牌也是一个很重要考量的因素。所以我觉得真的，你买哪一款还是自己买的爽最重要啊。好啦，那回归于今天哦，所以我就挑了两款价格比较亲民一点的充电盘。那我对于充电盘的价格定义，我认知是这样子哦，它的硬性价格呢，应该要在2500上下。2500的数字怎么来的？第一个，你官网买充电线呢，以 Apple Watch 充电线一条990嘛，那以 iPhone 一条是590，加起来呢就差不多1600，这就是一个基准点了。那厂商需要把你这两个东西合在一起嘛，要有点研发的费用，那理线的费用，帮你多一个摆设。那看起来也好看，二合一整理起来，那我觉得加到2500算是一个我愿意给它的价格，这就是硬性的费用哦。那今天选的就是这两款，就是 Atom Element 雅果元素的 Omnia Q2 以及贝斯的双子无线充电板哦。以售价来讲，这个是990买，那这个是1990。我觉得呢，其实这两款光看包装非常的简约，非常有质感哦。那它卖1990嘛，我觉得它的包装做比较优秀一点是很正常的。它的包装呢是可以直接这样打开的哦。那一打开呢，你就看到 Atom 的字眼，这也就是让你充手机的嘛，这也就是充 Watch 的。它有一个很特别的功能哦，就是呢它有支援快充灯的显示。当你是使用快充的插头，它会亮蓝灯哦，但是当你用一般的插头，它就是亮绿灯。不过快充的插头需要另外的加购啊。不过对于无线充电板这个东西来讲，我觉得其实快充的功能，我个人认为并不是绝对的必要，因为苹果就有限制无线快充嘛。大家之前一直在吵什么5瓦、7.5瓦，真的，我个人的心得是这样子哦。如果你真的那么在意充电的效率的话，你干脆还是用有线充哦。快充这个东西呢，虽然充电的快，但是你要想，快充这个东西一定会对电池造成额外的负担的，进而会让你的电池有更大的损耗。毕竟电池这个东西就是一个消耗品。如果你是一个很常需要快充的，我觉得你该好好回头去思考说你使用手机的习惯才对哦，而不是一直在强调你要选什么快充哦。而且再来5瓦跟7.5瓦就差个2.5瓦，到底在争什么啊？是要做撒尿牛丸吗？我真的觉得其实没有那么好争。我个人是觉得哦，真的用无线充电呢，就是方便丢上去就充，以及摆设好看，这两点才是最重要。不过这是我自己的想法啦，每个人想法还是不一样的嘛。好啦，那最重要的呢，当然就是直接开箱来充充看嘛，不然呢卖再便宜或者再漂亮，你不能充电也没有用啊。所以我昨天呢就尽量让我的 Apple Watch 不要充电了，那早上去运动一下，现在电量不是很高，我们就直接拆开包装来直接充电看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就来试 Atom Element 的充电盘哦。那它是做这种，就像我刚才拆的磁吸嘛，打开就其实很漂亮哦，你可以看到里面的内含物。那这一页呢，这里呢也是有跟你讲快充跟一般充的差异哦，直接打开来看吧。盒子一打开就长这样，其实就是没有过多的设计。我觉得是为了成本的考量吧，因为就是做到最简单，简约设计也不是不好啊，不会出错嘛。那里面是有附一条 Type-C 的线哦，不过它是没有附快充头的。如果你要快充呢，你要再另外买快充头哦。然后呢，这个掀起来就充 Apple Watch 咯，我们就来直接试试看充电的效能咯。那现在是 1.08 分，然后呢 Watch 是 41% 哦。
再来就是贝斯的这款双子无线充电盘哦，包装就比较简单了一点啦，就是很单纯的纸盒哦，没有做掀盖式的，不过说真的也不会到不好看啦，就直接来试试看咯。贝斯这款就比雅果这款还要小了一点哦，叠在一起给大家看。我觉得小了一点是还好啦，不过多多少少都会影响到你放手机的大小的位置哦。那它是不能掀起来的，但是 Adam 呢，它这个是可以掀起来的哦，就是你看你要掀起来放，或者是倒着放都可以。那以贝斯来讲呢，它就不能掀，它就整个直立在这里，摸起来质感哦，的确是雅果会比较好一点哦，你还会感觉到一层软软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也反映在售价上啊，那就不太苛求它了。最重要的是直接来实验贝斯的充电吧。我觉得贝斯的虽然有在跳、哦、可是跳的速率不是太好，已经等等跑了15分钟哦，才跳 3%、我猜可能是因为它没有 MFR 认证的关系吧。好啦，刚才已经做完充电的测试呢，就直接给个结论吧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贝斯它是没有 MFR 认证的，才造成说 Apple Watch 充了这么的慢哦。你可以看 Adam 雅果那一款充电的速度呢，其实跟你用一般充电线在充呢，是速度是差不多的哦。我只能说羊毛出在羊身上啊，第一两款的价格是有点差距的。其实这次影片的开箱下来，我其实还算蛮喜欢雅果 Adam 这个东西的，特别是它的 Apple Watch 充电板呢。是可以立起来的，或者是倒下去，看你想要怎么摆你的 Apple Watch 哦。就是我觉得它的充电是没问题的，再来就是它也有另外一个摆设，它的外观呢也做得非常的简约，没有特别的去设计，那就是把钱省下来给消费者啦。好，总结来讲，如果你想要新年呢有个新气象，有个新摆设，让你的线呢不要再那么乱，就来参考看看吧。好了，喜欢影片呢别忘了按下喜欢、分享、订阅，并且打开小铃铛哦。那如果任何问题、想法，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吧。